们这个单元是是跟过错反省有关的东西哈。那我是抢先的原因，主要是因为我没有的讨论东西没有看不到反省这一块，以面对过错为主所以说我想说我的部分先谈，然后再换黄老师来谈后面的部分哈。那这个单元本身来讲，事实上我们那时候在上礼拜就有教授们就已经提到说，这其实是要比较贴近于我们的生命上实际上这个面临的问题的部分啊。它其实它比较有亲切，是一个很亲切的一个问题。那刚刚徐老师也讲过，是我们在授课的时候，其实讲轮梦，最好是能够跟学生的生命有共鸣、有共振啊。那我个人的经验，人生经验是这样，我让学生有感觉，其实我自己本身要先有感觉。而我自己本身在对这个轮梦的这种这个研读的过程当中来讲的话，其实我是从一个比较概念式的想要去理解，因为我是有一贯道的背景哈。在那个阶段当中来讲，我觉得说，其实我那种思考方式就很简单嘛。我先读了经典，然后了解某个概念，然后以它东西来跟自己当做一个对照。那我经典言论的就是对，不符合就是错。所以说我的人生就很简单，努力让自己变成那个样子。可是这样的一种面对经典的方式来讲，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误谬或者很大的一个挫败，来自于说，即使你会在这个研读的过程当中，反而会迷失自己，你不知道你自己是谁。那这部分来讲，我反而是到了大学之后，我是中兴中文系毕业的哈。那我们那边有一个王怀老师，当年来讲他叫传奇，现在比较传说，因为他已经过世了哈。那个老师本身上课来讲给我的冲击跟撞击很大，我刚刚到后面也会提到王怀老师哈，就说其实我会发现他其实是一个是大学的教法，其实跟宗教是不太相同的。大学的教法来讲，其实会比较从这种义理的阐释为主，可是这种义理的阐释本身为什么会撞击到生命？主要是在于说，我发现老师本身对经典的诠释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当你诠释本身来讲的话，能够那些切入的点本身来讲的话，如果说是很真切的，那学生会透过你这个切入点当中来讲，其实被撞击到的不只是你对经典意涵的理解，包括你自己本身生命的一种感悟跟体会。这个东西本身来讲，我觉得王老师给我的影响反而更大。虽然在大学期间我很怕他，我跟他没有讲过话，没有私下讲过话，我光是看他的眼睛我都害怕。可是当我到了教育现场开始教书的时候，我发觉我学过他的轮梦课，学过他的思想史的课程，这短短的有些技术当中却对我影响很深。因为我不但他很多的上课讲的概念我还记得，甚至他的教法本身都变成我的教学方式，从概念下手，从概念本身来讲去追索问题，往上归因，往后追索，甚至去旁设很多的一些可能的思考这么一个角度。这东西本身呢，是我读经典的方式，也同时是我去让经典产生生命感受的一个方法。而这些东西本身来讲，国文老师他点醒了我，那我用这个方式来讲，我发现我还是拿这种方式去面对我的学生。当然这样的教法本身来讲会有一个局限，就是说这种生命共鸣式的那种教法来讲的话，会比较有局限性，因为佛法虽广，能入无根之草。能听得懂就听得懂，听不懂的话，他可能就是觉得老师你讲的有道理，可是他这个阶段如果说没有这样的一个生命这样的一个准备，或者这样的一个需求的时候，他可能就会觉得说有点鸭子听雷。但是东西我觉得是无可奈何的事情。所以说像你们这次过错的部分来讲的话，一样，我就是反正我们课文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步骤就很棒。那我就从这样的一段文字当中去抓了几个重点，去带出几个问题。我觉得从问题切入，让学生就是可以应该说可以进入一个思考模式啊。那从思考当中来讲，他们才可以去慢慢去深化挖掘说他们可能会面临的情境。所以说我的上课方式基本上还是以文本为主，但是文本基本上它是一个跳板，是个材料，重要是我拉出来的东西。所以有学生常觉得说我上课很会扯东扯西，那是因为拉开的关系啊。那这边来讲，我们这个课文里面的这段对话当中来讲的话，第一个就是我觉得他要提3个重点，就是第一个是圣人会犯错，就是在里面的地狱的部分，圣人如果他已经知道他的那个管赎会背叛的话，那如果你不知道你就派遣他去，那就是不智。如果你知道他会，你还这样派遣他，就是不仁，对人民不好嘛。所以圣人这些圣人他就面临这种就是那种道德的两难情境，他不可能求全责备。所以我觉得第一个问题就是圣人会犯错。而这个问题本身点出来一个好处是，学生一般人来讲，心里面就会有一点，因为我比较不会那种强大的道德压力啊。圣人会犯错，我犯错还好嘛，对不对？反正我又不是圣人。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周公之过不亦已乎的问题，这个东西呢是比较困难的问题。
虽然后面的话，那个孟子他有说他点到，可是他直接跳到说古之君子过则改之，今之君子过则顺之。可是为什么周公之过不亦宜乎？为什么是恰当的？这东西也是个问题哈。那这部分来讲的话，我在这课当中又不是讨论的重点，我没有多说。但事实上，我觉得可以这样的错误来讲，在我们这个时代有没有发生过？其实有，电影里面也有。在我们这个时代讲就是什么？就是阿扁说我没有收钱，可是他老婆说钱在我这边，他有收，阿扁不知道，阿扁怎么办？他也光承受。他说这件钱我没有收啊，可是他也收了，那效果是一样的。所以说这东西啊，事实上，在阿扁在这件事情当中来讲，其实阿扁总统在这边事情是他其实面临跟周公其实类似的情境。那我说电影里面有呢，在威龙闯天关这部影片里面讲有一个很精彩的一个桥段，其实譬如说也找得到，就是什么？宋世杰这个壮士在面对从巡案到县太之间的一群官僚之间来讲，这些官员因为他们就是贪污的共犯结构，他们太懂得怎么样让自己的贪污行为变成一个安全性的行为，避免一些后遗症。但是宋世杰透过他们跟那边讨论，最后怎么样？就逼着那个里面的一个不知道是那个省府的官员还是那个县太讲说，跳出来，山西布政使的武器在我房里。就是一个哈哈，灌出来吧。那个官员说，他说在公堂说他怎么样说，钱我没有收，我绝对没有收，废话，他当然没有收啊，钱不是他收，是他来收的，不要看了啊。就是说那种有时候一些特定的错误本身来讲，其实在伦理关系当中，你是必须被迫去承担某些委屈的。这是我曾经一直想不通的一点，就是孔子为什么讲说父为子隐，子为父隐，只在其中矣。后来说我们这个现在现实的那个法治的观念当中来讲。好像我说那个基等情事来讲，其实你没有作证的缺的原因，这个东西其实是一种法律里面的人情因素的那种考量，我觉得这东西很合理啊。那这个东西来讲，因为不是这次的重点，所以就跟学生讲说，人家这个就是个重点。虽然孟子没有回答，但是这个是可以去挖掘讨论的问题啊。那第三个就是古之君子过则改之的部分，就是我们上课的重点，要改过，让自己本身成为一个理想的人格。那这边来讲的话，在我们课文当中里面的5章当中，我拣选的前3章。有相关的部分来谈，可是在当中来讲，我把主要的核心章去算第2章的部分，虽然它不是孔子讲的，是子夏讲的，但是我觉得这章来讲，其实我的老师王华他点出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小人之过以必问的根本原因在哪里？这个东西来讲，实际上是他就是让我会觉得说我被撞击到的原因，就是说原本我只想到说面对过错，我只要把我不符合标准的东西，把它尽可能符合那个规范，我先设计好一个理想的框架。然后呢，把那些框架都给去除掉，我觉得我这边理想了。可是这样的做法当中来讲，事实上委屈了我自己，不自知啊，就说那种在这样的一个认知当中讲，其实你生命跟基点之间，其实你自己设立的道障碍，你不晓得哈。所以说，我觉得这东西来讲，透过很多一些切入点当中来讲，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哈。那后面前3个后1章讲就是一种好，但透过有人会演示过错的话，那我们该怎么样去面对过错？那就是那个不认错跟要改过的部分，就是一个理想跟不理想的那种2种后续处理的状况。所以整个章节架构大概是这样的一张简图。好，那这边来讲的话，我习惯这是武老师教我的方式来圈关键字，因为一个关键字本身它代表的是一个主要的概念，所以这个概念当中来讲，它可以去衍生出一些思考的东西。好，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啊。那第1章选之后归问的分就是必跟问，必来讲的话就是强调它的必然性，这是人之常情。啊，纵使你没有问的行为，但是你可能会有问的念头。啊，这是人之常情哈，所以我把这个东西当做一个关键字。那再来，过而不改是非过来讲，关键在不改。啊，你不改它。那在句子是过而后来讲，我是选了2个关键字，一个是歌，一个是见，一个是歌。见是怎么样？是过错本身被暴露在众人面前的这样一个情境。而这东西本身来讲，事实上是我们面临过错当中一个比较容易遇到的一个困境。好难看掉，都拍摄，就更小。因为见的压力，让我们会有问的这样的一种防卫机制，这是我们课本里面提到的东西，自我防卫机制。那我们如果去比较正面而坦然去面对，或者比较正确的去面对见这样的情境的时候，我觉得这种心态上的提醒是比较重要的。另外就是更的话，就是改的概念是跟不改是一个相对，它比较能够去套用在我们理解前1章里面君子跟小人的这个单元的部分。好，那我就选了几个关键字，它是这个样子啊。那接着我们就往下看一下，第一个就是那个必问的问题哈。那当然看到让我太简单的句子的那个翻译的部分先讲完，然后讲完之后来讲就是开始讲概念。那这部分来讲，我一开始会做的一个比较大
当做一个话头的部分，往往是来自于我自己的人生经验，就是我自己本身在面对这样的情境当中，我曾经走过哪些冤枉路，或者做过哪些错误的一个面对或认知的一个情况。那这样的话，其实学生本身来讲，他可能有的人有这样的经历的人，他可能就觉得啊，原来我跟老师的情况是一样的。那如果没有这样经历来讲，说啊，原来这个问题还可以这样看。我觉得这是用这种比较属于那种义理的教学法当中来讲的话，可以带领学生去思考他们人生当中，其实很切身，可是他们可能对这些东西是没有意识乃至于无感的部分来讲，可能会有一点点的一些扰动一时顺水。好，能不能有好的影响，这不重要，但起码我扰动过他，就会成为他心里面的问题。好，那这是一般人证明，就是反正小人犯错就掩盖，要掩盖的就是小人，而他不会想要说我为什么要掩盖的部分。那我的老师来讲的解释，我是很欣赏哦。他说过而必问哈，可见的纵使是小人，也是心知是非。我没想过这个问题，就是说这句话本身来讲的话，他给我的提示就是说，原来过错这种很负面的东西，居然可以从肯定的角度来看待过。这是我从来没有想到过的，因为是肯定的角度来讲的话，尤其它就涉及到说这种心知是非来讲，后来我念了孟子才知道说，其实就是知是知非是良知，这算是这阳明学派的讲法，但事实上就是那个是非之心嘛。那这东西本身来讲是人的道德本能，所以说其实我们面对过错的时候来讲，事实上也不是只有说因为怕别人的议论非议，所以我们被迫要改变。其实我们内在本身是有根源可以去主动意识到这个东西，而让自己变得更好。这是在孔子的成德之源当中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